就算你利用我。 我还是喜欢你，就算你是为了利用，我还是喜欢你。就算你是为了利用，我还是喜欢你。你分了，你不是一直讨厌我吗？这块才有，没看到大哥。好吗？词儿都没有背完就唱了。You are my destiny. 前面一段是小七和司机的一段，前面特别多，说司机说这司机有病吧，然后你真的穿一身黑号不下。跑不过，你过来，你还干嘛？我叫你别过来。叫你别过来。 太散了吗？我就是。你知道吗？我要知道的。为什么每次穿病号服就像一个神经病？